会主委陈吉仲今天接受网络媒体专访，被问到该如何因应从去年开始中方无预警禁止台湾农产进口的议题，包含了凤梨、石斑等等。对此，陈吉仲带来好消息，他说在今年的东京国际食品展上，已经和日本连锁寿司业者签约外销石斑。到日本也是，像这次3月7号的东京食品展，那我们有一个藏寿司，藏寿司应该很有名。他跟我们合作，他要清斑啊，他的清斑的所有的需求啊，我们国内都供应他。陈吉仲表示，原本去年6月石斑鱼被禁的时候，本来预计外销量只会有300吨，但没想到我们外销美国、日本的成效很好，达到2000多吨的外销量。可见除了中国以外，其他市场并没有受到影响。同时，陈吉仲也表示，接下来会继续加强国内外产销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《华视新闻杂志》哦。